又到了生蚝最肥美的季节，冷水下锅煮啊，水开的话1分半，关火就可以了，就这肥度啊。来点我秘制的蘸料，太鲜美了。咱家给你们发货的生蚝个顶个的肥啊，只的话都是这样的胖小子。看一下，就这个肥度，如果你也想吃，正在直播中。